时速350公里，不停留也能轻松上下车。这不只是想象，而是中国高铁设计师们的创新之路。他们策划出一种不必停站也能保障乘客上下车的独特高铁列车设计。你可能会疑惑，这样高速的列车如何在保证乘客安全的前提下实现不停站上下车呢？大同至西安的大西高铁的例子可以在此做一说明。列车在旅行过程中需要停靠13个站点，每次停站要花费大约37分钟。而这还不包括进出站的制动和起步阶段，列车在减速和加速过程中也要消耗相当的时间。一个从大西高铁大同到西安的6小时行程中，至少有1个多小时是在为乘客上下车花费的。想象一下，如果高铁不需要停站，只要在行驶中就可以让乘客上下车，那么出行效率会更高，同时列车停车发车所消耗的电力也将大大降低。这一创新思维背后就是我国列车设计师陈建军，他提出了一种别出心裁的悬挂式换乘方案，将换乘的方式从水平移动变为垂直移动，把现行的单层轨道结构改造为双层轨道。具体来说，下层继续作为高铁轨道运行，而在高铁轨道上方增设一条摆渡轨道，并在轨道上方安装专用于换乘的吊舱。进站的乘客可以通过站台直接进入吊舱，待高铁列车驶过摆渡轨道时，吊舱会自动与高铁列车连接。在连接的过程中，乘客只需要沿连接楼梯往下走，就可以安全抵达列车车厢。而对于即将下车的乘客，他们只需要提前进入车厢尾部顶层的吊舱内，当列车经过站台时，吊舱会自动从列车上解挂，落在站台的摆渡轨道上，乘客便可从吊舱中下车。不仅实现了不停站高铁的梦想，也大大提升了旅程的效率与舒适性。这就是中国制造，这就是创新。以充满激情和客观分析的角度，这个惊人的创新元素令人惊奇。在创造惊人的速度，每小时350公里，并且能够让乘客在未停车的情况下登陆和登出的中国的不停车高铁方案，这个设计所揭示的逻辑和预见性令人叹服。站外的等待不再是问题，你可以轻易的上上下下，同时提高了乘客的出行效率。想象一下，你实在没有时间浪费在接近1个小时的通勤等待上。换乘的整个过程通过陈建军设计师创新的悬挂式换乘方案得以简化，这将改变乘客的出行方式，将其从水平方向改为垂直方向，并双层轨道的设计创造了一个全新的交通生态系。你只需要简单的走进吊舱，车厢和吊舱将自动对接，接下来你只需要下楼梯到达你的座位，下车只需要一个逆向过程，甚至你都不会感觉到持续的行驶。在赞叹中国创新的同时，我们也应该注意到其他国家的同样创新的设计。英国设计师保罗·普瑞斯特和土耳其的设计师提出了他们自己的方案，都是基于相对静止原理的方案。结果是一个无缝的乘客体验，上下车就像走过廊桥一样自然。当我们谈论未来的可能性时，需要的不仅仅是技术突破，更需要熟练的操作和应急机制保证安全。尽管看似只是增加额外的轨道和车厢，但同步运行、相对静止和无缝对接等方面确实是需要克服的关键性难题。未来是充满可能的，但做好充分的准备和试验是必不可少的。你们认为呢？时速350公里的高铁，你们期待吗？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欢迎评论区留言，我们接着往下看。在我们掌心中，中国高铁的成长历程都描绘成一代熠熠生辉的星辰。这是一种现代的交通巨兽，它的意义超越了国家的安全和经济发展，更成为了象征创新和进步的灵魂。旋风般的发展过程中，中国高铁已堂皇登上世界顶尖的制高点，它已经成为了中国的一张骄傲的名片。中国高铁不仅彰显了自身的诸多竞争优势，更备受全球各国的推崇和合作意愿。令人瞩目的是，中国高铁的运营里程已远超全球总和的60%。人们的出行问题，中国高铁以其广袤的铁轨架构全局，犹如蜿蜒巨龙，光芒万丈，勾连起了全国的大江南北。首次登上高铁，你会发现重要城市之间的距离突然变得如此亲近。高铁带来的不仅仅是距离上的靠近，更是带动了社会经济发展的效率和速度。然而，任何一枚明星都有掩藏不住的瑕疵。
对于中国高铁来说，技术短板既是挑战，也是我们提升的机会，唤起我们向前迈进，不断改进和完善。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深入了解中国高铁的丰富历史和面临的挑战。你了解中国高铁的辉煌历程吗？在读完这篇文章后，你将会为中国高铁的进步而惊叹。高铁作为一种现代交通方式，对国家的安全、经济发展有着举足轻重的影响。全球瞩目的中国高铁，经过历年的技术发展，如今已走在世界的最前沿，犹如一张璀璨的名片，标记着中国的发展速度。它的优异表现受到许多国家的关注，同样也引来多个国家的合作。据相关统计，中国高铁的运营里程已占全球总高铁里程的60%以上。中国高铁的广泛覆盖，带给人们出行的极大便捷，无论你身处哪个省市，都可以乘坐高铁快速抵达目的地。重要的城市间因为高铁的贯通，宛如在林间，城市与城市之间的距离被大大的缩短了。尽管如此，中国高铁的技术依然有改进和弥补的空间。而这篇文章将以2个方面来为你揭示中国高铁的发展历程和所面临的挑战。1、中国高铁的成长历程。尽管中国高铁如今已走在世界的前端，但在起初并不出色。实际上，中国高铁的研发是始于2004年，期间经历了诸多殊途同归的艰难与磨砺。原先对于高铁技术几乎一无所知的中国，只能搜寻世界各地的经验，导入国外的部分零部件。早在上世纪90年代，构筑高铁的设想就已经被提出。然而，因对于各种问题的争论与论证，这个设想并没有被实施。在这段期间，中国对高铁的建设方法、标准等诸多问题进行了反复的研究与探索，为后来的高铁发展奠定了技术理论的基础。最终，2004年初，中国决定启动高铁建设计划，并选择了轮轨技术作为建设标准。那时，中国尚未具备设计和制造高铁的能力，只能寻求国际合作，举行国际竞标。竞标的需求是参与企业都能设计和生产自己类型的高铁列车，但必须接受中国的信号标准。通过与各类型高铁的接触和运营，中国开始学习并掌握高铁制造技术。随着对高铁运营规模的不断要求提升，中国对高铁列车设定了新的要求，即速度要达到每小时380公里以上。然而，这个要求并没有得到所有企业的认同，像日本川崎公司便因此选择退出，带走自己的所有材料和关键技术。日本川崎公司的退出虽对中国高铁发展带来影响，但并没能阻止中国继续前行。2008年，中国成立了专门解决关键技术问题的团队，团队由20多所大学、500多家设备制造商以及50多家实验室等众多研究机构组成。2010年，中国高铁首次亮相的是自主设计的380A 列车，在所有成员的共同努力下，这辆列车在众多方面都取得了突破。这证实了中国高铁的技术取得了显著发展，成功掌握了相关技术。2014年，有报道称，中国有高铁在试验时的速度超过了每小时600公里。到了2020年，中国推出了时速同样达到600公里的磁浮列车原型车，再次领导了全球高铁的发展潮流。这些成就展示了中国高铁技术已处于世界前列。中国高铁的成功源于政府的全力推动和支持，政府为高铁的发展提供了必要的人力物力和政策保证，使得中国高铁能在短时间内快速发展，并在全球取得重要地位。中国还积极推动高铁技术的国际交流，与其他国家和地区共同推进高铁技术的创新。中国在高铁领域取得了多项专利，这不仅体现出中国的技术实力，也提升了中国在国际高铁领域的影响力。值得一提的是，中国高铁的国产化率已达90%以上，主要部件都由国内企业生产供应。这不仅显示出中国高铁自主创新能力的提升，同时也减小了对国外技术的依据。这为中国高铁的可持续发展，向着全球进一步输出铺平了道路。纵观中国高铁的显赫成就，我们实在佩服得五体投地。但就像任何伟大的事业一样，我们也需要谦卑地面对其存在的不足。其中一些技术领域和零部件制造，例如车轮、轨道、轴承等，我们仍需借鉴和学习国际的先进经验。这些核心部件的关键性不言而喻，它们直接关系到了高铁的运行性能和安全性。以车轮为例，这可是一项十分棘手的课题。
高铁车轮不仅需要足够的强度和抗磨损能力，更要能承受高强度的冲击和震动。特别是在我们迈向每小时300公里及以上时速的新时代，对车轮的要求无疑更为严格。让我们想象一下，车轮与轨道间摩擦时所产生的热量，使车轮表面温度飙升至1000摄氏度以上。如果车轮质量不合标，可能会出现胎面剥落等严重缺陷，这将引发车轮与轨道间的剧烈震动。这样不仅对线路和车辆构成了巨大威胁，还可能产生噪音污染，对周围环境产生不良影响。且若车轮出现严重故障，可能酿成灾难性后果。就拿1998年德国曾经历的一次事故来说，就是由于车轮的钢圈断裂，导致列车发生脱轨。这就让我们意识到，在我们向前进的道路上，必须克服诸如此类的技术短板，以确保高铁的稳定运行和乘客的安全。同时，我们也要深化与国际的交流与合作，一同推进高铁技术的发展，共享科技的成果。感谢你的观看，记得订阅，给个赞。